是新北市市长侯友宜，今天做一道新北的道地食材，三杯小碱拌栗子水，五谷栗子水笋王哦，给他贴个冠军。新北市的小姐，结果到青深澳来，找对找青烟 ，QQQ 够价啊，够价够价。因为我自己的炒的功夫不太行，所以我特别请了一个新北之光技职高手，来古堡家商陈明翰同学。市长，我们先洗一下，我把手清洁干净。我要这里面这个。好，换你了。知道平常拿刀吗？以前是把歹徒刀抢下来，把我们就是切一半，切三份就是。镜头看我这里，我还会切啊，这种刀还拿得不错吧？不错，非常好。三杯不外乎就是我们的酱油、米酒跟麻油，请市长调配一下。酱油膏两匙，这是麻油一匙，然后我们的米酒半杯，然后还有我们的砂糖。哦，冰糖，然后还有我们的辣豆瓣。好，那我们接下来就我们要把姜片跟蒜头的要把它炸出来，香味，把香味炸出来。那我们的火不能太大，因为它会焦掉。啊，气小不能太大，不能太大。起太多的泡，就代表我们的油温有点高。油温有点高，不错啊，都不会跳起来。我们其实每一次在家里煎鱼的时候，都很怕。哦呦，看像嘛，因为有水分。这整个蒜头都把它放进去了，没错。然后我们要把它炸到有点微焦，它香味才会越来越好。好，那时候水大滚了，来小卷翻烫一下。对，哦，你滑，很怕，赞。古堡家商的餐饮哥吧，那我可以不可以保证，如果今天做得好，那我会等一下回去请示一下校长。哎呀，好，你看不错哦，我过想出你来栗子水。那市长，我们今天最重要的也是就是我们这个砂锅，砂锅它保温性会比较好。那铁锅呢？用铁锅，我看到有时候什么三杯比啊，三杯比啊是什么？鳖啦，啊，吃鳖的鳖啦，三杯比啊。这时候酱油再下去，再一个酱，然后我们就加少许的香油，这个再一半，一半就是加一半下去。关掉，换好这个小姐。对，你看我的架势就知道我会做菜。对啊，感觉像很会做菜。对啊，香了，这下去就不一样了。辣椒，辣椒，辣椒片。刚刚那些香料要把它炒进去。小姐要进去了，对。然后放在我们的灯塔在上面，放在上面。市长做菜很豪迈，要给人家吃大方一点嘛，那么吝啬干什么？市长，我们先把盖子打开。可以的。哦，靠，拍东西九层台。那市长，我们要把我们的锅子洗过来，对吧？当当当当，三杯。小碱拌栗子笋，我爱拌一下了哈，拌得均匀一点啊，这一点够价。那接下来会吃小碱吗？一碗碱够五香，不够切，啊，切料哈各几滴，那么入那个你的酱料味道，韩式米米米，阿个海鲜的鲜味。入味，好吃哇！你感觉我这边安怎？我做得如何？100分，跟市长感觉一样。米一米，米一米，对。盖韩西，盖韩西，市长手艺非常好。我的手艺非常好。哎呦，老师你有听到，我手艺非常好。今天非常谢谢陈明翰同学亲自教市长做这道三杯小姐。拌栗子笋，一定记得要买新北市的小碱，还有新北市的栗子笋，这做嘞才对味啦。今天谢谢我们所有的各位观众，赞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